兄弟姐妹们，带你们上山抓斗米虫。你看，云石树下有木屑，证明就有货，而且是大货。戴好手套就是高。看看能取多少条。这棵树这里也有，整个树都是的。上货第一条，而且这里还有一条，在这里。大不大？你给我出来！哇！一条，不错不错，不大不小，刚刚好。掰开掰开，这里货，这也是。这棵树里面这么多，不得了不得了！你好啊，还蛮害羞的，他想缩进去，你直接给我出来！哇的好肥！我的天，这条更大，这条夹不出来，比这条还大呀！可以夹出来的，大不大？上秤，这里抓了3条了，这条胖嘟嘟的，应该有3.5克吧，3.81，不错不错，胖嘟嘟的小可爱。给你住单间，你一间，他一间，他一间。这洞里面也有，好新鲜。开镐。树头里面等一下抓，先抓这一条。你看这木屑，哇，看见了，别眨眼。大不大？2条，这里还有一条。你好。铆的杠。漂亮，看看能不能夹出来。不能吧？不能，再砍一下。咦，又来一条！我的天，这里斗米虫在开大会呀！斗米虫的窝呀！带班！嘿嘿，肥吧，出来，有点难夹呀，全是大货，就这一条小一点，真正的小可爱，营养美味，嘎嘣脆呀，对，美滋滋，7条7条。绝对还有，继续抓。这条怎么长黑头啊？咦，不是的，恶心！没想到这树枝里面竟然藏有一条，还是条不错的，也是肥嘟嘟的。这颗没有了，你看我逗它。给我上去，他在上，等下从这里来了，看着，是不是？再给我下去，下去，给我出来，又上去了，夹住你。还不错，好了好了，抓了几十条，每一条都是吐到了，吐到了，小糖宝，收工。